大家好，我是郝三，刚开车把大姐姐夫送到车站啊。今天的雨下的特别大啊，给大家看一下啊，好久没有下这么大的雨了，特别凉快啊。今年夏天感觉是最凉快的一年啊，天空灰蒙蒙的啊，特别漂亮。昨天开车真的如意二草了啊。是啊，冷人了吧，就是松了药中棍了，不是那堵车堵的厉害，路上的积水，路上的积水高过了，就发生快到那膝盖那了，这儿呢。可能麻盖子。那麻盖子，不弄不吹了，又不吹。今天大姐来县城办事，中午的时候雨下的特别大，冒雨送来一兜鸡蛋，有十斤左右。咋大姐实在，她是大心呢。不是光大心，我主要是不放心。我有说放心不行了，我对你多好了。今儿朋友对我不好，舍不得叫我吃了，所以咱到底是不是来加工来，是不是？那会儿下了雨大了，我都还往那雨把它冲走了呢。小杨明，我这鞋都湿透了。我没穿鞋湿透啊，我穿了干巴巴的。还干巴巴的还？这样的都滴出来水了。冰滑了，反正鞋也是有七块底吧。你不早说，你这不就把我来当耍耍了？不早说，我不是早都说给你了哈。你给咱装米油回来。那走呗。你不想去就别去，要步行去去。步行步行，你觉得我任性啊？你觉得万一都会放过我呀？走吧走吧走吧，改天了去去吧，不是说非得今天去去干的。你那放了两三天了，我操，这两天一直犹豫。最主要一点是送给你的礼物。你老大吧，从咱结婚到这会儿，我只有我送礼物的份，没有应该过那任何东西。我是不是你不心都发了多少了？对，有点发了，这回是上了下去。我没发现我没有打伞、我猜你呢，鞋底整给了，踩湿了。让我看会儿。有没有一种烂才女嘛，与众马步的感觉？恶心是吧？特别恶心。我晓得啊，因为我觉得我长得挺帅的哈。你看，笑吓人，呵呵，呵呵，坐会儿了，还多待会儿嘞。不是，我当沉醉的到我这摔里头，深深不能自拔。最美的不是下雨天。让你有了积水了。你们两个积水强，你们两个都麻过膝盖了。麻盖子，你恰恰新人了就得加速了，不能跟人家家里上水啊。你跟你的麻盖子。就是最起码说每月开车人的最基本的素质。这样有雨吧？少了，天儿这高兴了。送给你的礼物呀！呀，老大吧，我真不行。我前两年不是说怕过你也断了，然后就你咱招了招了说真的，然后突然之间一到站，然后就谁的副驾驶还没有个小可爱呢？又是一个男朋友。我挣不着点。我穿的就是这样的，你们的积水深，就这样。长得不平，对，容易积水。雨季不停，小了不多了。好听，非常完美啊，倒车入库。哎呀，我说你把我等等去倒了多少单交了了，是不是？再不空一了就不着人老几了。主要就是那个八万斤都是那雨水，是吧？对对对。妈妈膝盖断了，不能先修点石了，没有这遥控器。妈妈给你参加遥控器了。上媳妇回家吧。妈妈这招式太多呀！我猜你这回死了，肯定给我买了一件一样，我觉得，因为我抢了，这一件一样。就这一样。这热天都过了，买了这长袖蓝，还是处理的短袖。妈也给妈买了。我给他买过好几回一样的。他给我买回应该。我给爸爸买了，从此以后就让爸爸变成牲畜。
哦，这是出事了呀！太好了！你这个人才，我当时给我买了多少次了，或者唱森林，我说一路上一点没一点不顺。要把当出事了。买了命充。十五块钱买，这点是相当好了，回来。保养吧，保养。肯定保养了。别，你穿吧，穿吧，我不是，我 hold 不住了，真的。不是，这今儿给你买了，从这以后穿着了，你变成大妞的身出了。那、啊、好起来，爸做啥呀？爸爸以后你做啥吧，真的。要买了，你才真给我买，你穿了估计就太多了，我穿了都干干哈。嗯，来。咋整我才的？咋出事？其实我没有记得后头也是那厨师很多我知道打成我做的饭都不好吃没事做过不不来真好真好可是你这穿了五星就到处的猫呀真的还有肉你知道肉代表什么富贵吉祥对这穿了女人的脚头白袜带了因为想要那婀娜多姿的美女呢这穿给穷人是吧保护我一提我自己都会爱上我自己好适合呢。你拆开那种，很好奇那种是什么？哎，那酸点也好吃的。这是什么？这是重点。猴头菇。哦，这对胃好。我第一次买这猴头菇。哦，这做到正。这对胃特别好。准到正是送给我的，做到正是知道。专门养吃的。对对对，哈就是小心疼我，知道胃不好。这是猴头菇。门门门你小箱子能说了你小块能说了哦那儿好着呢那就不用点菜了对那不感兴趣这是硬的小孩记得喊你的娃他说门硬的杀不了啊到处山上吧卖的蛮好的肯定要产量好好吃了是不是嗯山上吧到处山上的应该行的吧你都已经抓了一兄弟我